很多人都知道甜菜根很营养，但一吃就皱眉头，因为那个土味真的很重。其实不是甜菜根不好吃，而是你还没用对方法。甜菜根加鹰嘴豆，加天贝，去拌在一起，然后用橄榄油跟胡椒粉拌在一起，就很好吃了。把它切片下去烤，放在气炸锅里面炸。所以你这个是先泡水还是怎样泡水？我会蒸熟了，因为这个先蒸熟。对，要烤的时间会比较长。有加水下去蒸吗？对，加水下去蒸而已，连盐巴都没放。现在要把它切一块一块的。其实你看我什么都没有加，你们要不要吃看看？来吃看看。蒸熟以后。蒸熟以后。不同的味道，会土味很重吗？有没有土味？好吃，就这样就很好吃了，对不对？就不需要说你一定要特别的去做什么。橄榄油。放很好的橄榄油然后一点盐巴现在要来气炸气炸完以后，我们先让它有一点盐巴入味，会更好吃。因为你要气炸的话，每一颗都有沾到油，那个口感就不一样。然后我们就把它放在气炸锅里面。210分钟。210分钟。冷锅冷油。我放一点盐巴下来。这个本身是没有味道，所以说它煎好的时候没有味道不好吃。很多人就说不好吃，很难吃。那你在煎的时候，你就是放一点盐巴下去。胡椒粉可以，胡椒粉不要先放，因为胡椒粉先放的话会炒出来。盐对不对？盐让它先入味。对啊，你看我先把它拌一拌，为什么？让它每一个面都有沾到油，就会跟你气炸一样。所以这个气炸也是 OK 的。可以，也可以用油炸的。一般他们在卖都是用油炸的比较多。它会回弹，它在油锅里。好，烧开。都蓬起来。蓬起来整个都蓬起来。蓬起来就是好，是熟了，就熟了。这是原味，没有调味的。谢谢。去看一看。这个是没调味的，没有调味。很香哦。我们把材料通通准备好，要把它拌在一起。刚才我们烤好的甜菜根也可以吃看看，不一样。我们现在要把它拌回来。现在要把它这样整个下来，放在锅子里面，我是要拌而已，我没有要用。伊即嘛要拌的，拌这会。拌这会。哎呀，因为锅子比较不会跑走，较大啦。茴香。茴香是生吃哦，我们今天不是熟的，
然后刚才我们的橄榄油，我把它拌一拌而已。这个好吃。哈，这个起司好吃啊！这种是 cream。因为我们的气势有咸，所以我加一点胡椒盐就好了。把它拌一拌，有没有？这样就好了。看啊，这个就很好吃了。